我都30岁了，你觉得我应该选择稳定还是选择梦想呢？不要选。你是不是觉得人生要么选 A， 要么选 B， 是个选择题？这是一个陷阱。就比如你的梦想是财务自由，那你只想安稳的打工，那要不要辞职？你想在家带孩子，但又不想放弃职业理想，你每天都在做两难选择。你把大量的精力都花费在怎么选择上，而不是怎么做，然后你就寸步难行。但如果我们把梦想当成解答题去做，我们就会列出需要解答这道题的所有条件与步骤，然后我们就会知道实现财务自由的第一步是投资自己。你埋头苦干，记载你通往财务自由是需要的资质与经验。我觉得身边的人靠自己的努力去实现自己的梦想，这才是我最开心最有意义的事。 Success isn't about how much money that you make, it's about the difference you make in people's life.